由自在的生活，开心的唱起了歌。玩累了，他们便躺在床上睡着了。就在这时，他们喂养的兔子便从洞里悄悄钻了出去。就是兔子的这一行为，便给两人带来了杀身之祸。熟睡中的两人被一阵阵枪声所惊醒，小美迅速拿起手枪。好在他们房子的构造足够坚硬，不然俩人早就一命呜呼了。看着一颗颗子弹朝他们发射而来，金姐非常郁闷，他们的房子这么隐蔽，是不可能被发现的。可此时的子弹却像长了眼睛一样，一直朝他们的房子发射而来。此时的小美认为这些子弹都是瞄准她的，她怀疑对方是不是戴了透视眼镜。金姐告诉小美，只要我们躲在这里不出去，消磨掉对方的耐心，他们就会离开。随后外面便一片寂静，俩人终于放下了悬着的心。可就在这时，外出玩耍的兔子却从洞口钻了进来。金姐瞬间觉得大事不妙，一阵阵子弹从洞口发射而来，兔子暴露的洞口竟成了敌人发射子弹的射击口，两人再次陷入危险之中。可眼看这么好的机会，敌人居然放弃了扫射，由此可见他们